all in one， 从头洗到脚，连衣服上面的味道都是香喷喷的。重点是女生都会很喜欢那种味道，非常的好用。为什么在夏天的时候，我觉得是一个每个男人的圣品。Check to check 跟 Honey Key 联名的冰箱沐浴洗发精，出门健身或出国玩，只要带上这一瓶就 OK。洗发沐浴一瓶搞定。法国香氛师所打造出来的一个独家香味，它就会跟香水一样，是我所谓的前味、中味及后味。茉莉、天竺葵啊、檀香木啊、橡木苔藓、鱼腥草啊。它的后味呢，就会有一些沉香的味道，非常清新，而且有一种时尚感。很多人洗完之后都会去流汗也是香的，身边的女性友人、模特啊那一类，其实他们都超爱，甚至他们自己都会拿来用。整个身体很香很香，而且很弹，整句擦香水的时间，整个体香就是很棒。当季可以维持一整天。欧美。加进原料，它的成分呢有蜂蜜萃取的成分跟有机小麦蛋白，那可以提升肌肤的保湿力，还有修护你的肌肤，又刺激，很温和。它的成分都是纯天然的，完全没有含气体的成分。它算是 pH 值是在 5.5 左右，有没有看到？流得非常的慢，为什么？它的质地的黏腻度就完全不一样。一点点呢，它就泡泡就很宽松，很清凉。越洗越凉，肌肤呢其实会感受到，就觉得它是非常的滑嫩。如果你平时皮肤是比较干燥、容易痒的，真的非常推荐你洗这个，因为它里面有非常多的保湿成分。那它用来洗头发也非常的适合，里面呢还有小麦蛋白的植物性的蛋白呢，可以修护你的头发，兼具有这种润湿的效果。洗完发丝变得很柔软，没有涩涩的，有种被彻底清洁的感觉。短短的三分钟吧，我的洗澡跟我的头呢都洗好了，很舒服，整个人就是很有精神。你可以看我洗完的时候，我的肌肤真的变比较滑顺了。CNH 如意，你可以拿它擦你的脸，还有你的全身，它能滋润你的皮肤，我觉得非常适用于所有的男人和女人。现在有旅行组，这罐呢出去外景呢，一个礼拜绝对是用不完，所以非常非常的方便。夏天到了，好好善待一下自己的头发吧。